视班级管理的问题，因为如果没有好的秩序管理，就没有好的班级经营。1年前，有一个退休的高中老师带着他的孙子，来参加儿童排。他的孙子呢是从德国回来，就是在台湾读小学1年。那他刚开始那个阿嬷，阿嬷也是姊妹，可是刚开始那个阿嬷她就是安静的坐在后面。那经过1年之后，阿嬷不仅加入服侍，而且还常常邀请孙子的同学和爸妈来参加。因为呢，他自己的那个孙子在儿童排里面就很乖。那他的孙子呢，其实是因为有些状况，所以才从德国回来台湾，希望能够改变他的那些情形。那这个孙子呢，一下子就成为那间学校的红人。只要讲到那个孩子的名字，大家都会说哦是谁是谁，就一直讲。然后只要他上台，大家就会说出谁谁谁，那3个名字都很响亮那样。可是呢，他的名字之所以响亮，并不是因为他是一个德国人，而是因为他的行为。那这个阿嬷也非常头痛，因为他自己也是高中老师退休，那也拿他没有办法。可是呢，他就发现说，这个他的孙子来到儿童排之后，那个在聚会的时候都非常的乖，然后甚至有一些其他的小朋友，他自己也觉得是有些状况的。可是来到儿童排之后呢，也都变成了乖乖的小羊。所以后来那个阿嬷还说，这个学校的老师应该来向儿童排请教。这样子在学校上课秩序应该会比较好。那儿童排之所以能够有好的秩序呢，是因为弟兄姊妹愿意把孩子交出来让大家管，而且刚开始操练营是非常重要的。那操练营之后呢，还要有一个固定的弟兄姊妹或弟兄或姊妹，通常是弟兄看起来比较凶。对，不用骂人就看起来会让人家很害怕。那就是弟兄或姊妹都可以，但是我刚刚是说要固定，否则孩子就会错乱，说这个人是训导主任，那个为什么突然又变成辅导主任，他就会弄不清楚这样子。对，那这个固定的弟兄或姊妹，他身兼训导主任的工作。那个人呢，一定要特别的是持守那个有亲民自守的灵，然后只针对孩子的行为纠正，不涉及对孩子本身的评价。那在事后呢，我们还要给孩子爱的关心跟鼓励，还有对家长也是一样。那其他的弟兄姊妹呢，也都要口径一致，所以呢，会后的讨论就显得特别重要。那家长一旦看到自己的孩子在儿童排那么肯操练、守秩序，就会一直鼓励孩子周来。因为他的孩子在学校可能都被老师嫌弃，然后来儿童排都看到他自己看到就觉得很乖，然后我们也都一直给他们鼓励。那为了达到人人尽公用、全区都侍奉的原则，我们也常常将儿童排跟社区活动结合。比方说，上周我们就利用儿童排办了一场欢送会，欢送那一个要回去德国的那个小朋友，还有一个曾经说故事给小朋友听的姐姐，因为她到澳洲去读书1年。那反正我们就是抓住各种的机会，让儿童很高兴，然后让家长、社区的弟兄姊妹也都很开心，让大家彼此能够关心。那如果大人跟小孩都喜欢儿童排，那新人一加进来，就也自然而然就会来儿童排。像我们有个姊妹叫美丽，她很特别，她是还没有受浸就来参加儿童排，然后参加过了几个礼拜的教会生活之后，他就问我们说：“你们到底什么时候要帮我受浸啊？”然后就觉得你就很难，就根本不知道他是福音朋友，因为他在儿童排里面就跟着我们一起唱跳啊。然后呢，我问他说：“那你可以帮我们带一下，帮我们服侍一下吗？”他也是说他不行，可是可以试试看。对，那我就觉得说这个儿童排真的是就像是魔术师一样，连老人一到这里都能够像小孩一样热起来。我们那个90岁的阿嬷唱诗歌的时候照样起来跳。对，然后我们就会叫小朋友转头说，看以这个阿嬷为榜样。对，那一个儿童排呢，要能凝聚力量，绝对不是一个人的事，需要很多社区弟兄姊妹鼎力相助。所以儿童排一面是教育儿童，一面也担负起成全圣徒、调侍奉核心的功用。所以服事表的执行不该只是按表操课。我总会和弟兄姊妹讨论如何呈现本周的故事。
那曾有一个姊妹哦，她在准备故事的时候，她就觉得自己没有办法把当周的那个主题，借由她被分配到的那个故事，很清楚的呈现。她有考虑到说，我们的小朋友一半以上都是大概3、4岁的小孩。幼儿，那他就想说，那么难的故事他应该听不懂。那我们那一阵子所讲的主题是准确，那曾经教过时间准确，好，然后就是问安者准确，那个都比较容易。可是接下来要讲做事准确就有点难度。后来那个姊妹她就因着里面有个负担，她就想说一定要让小朋友懂，那么小的小朋友懂什么叫做事准确。后来她就去图书馆找了一本刷牙的故事。然后还自己制作那个牙齿的道具，那教小朋友准确的刷牙。那一次我在跟他讨论的时候呢，我也非常的高兴，因为我们家那个儿子呢，他就是刷牙就是都去刷了，早晚刷，饭后刷，但是呢都有刷没干净。所以他那一周啊，我们那个姊妹教了那个就是教小孩子刷牙之后，还让他们一个一个演练，然后我就觉得自己非常的受益啊，因为我们家儿子以后呢就认真刷牙，而且他也比较知道说什么叫做准确而认真的刷牙。那看起来哦，我觉得好像我们就花很多的时间在经营儿童牌，当然陪小孩的时间就比较少。可是无论怎么忙，我都会提醒孩子要背经，然后写鼓励本，因为我很清楚，因为自己很清楚儿童教材的一些中心思想，所以就比较能够帮助孩子在生活中有一些具体的操练。而且小孩子哦，他看到我在陪弟兄姊妹准备儿童牌，那他就无形间自己就预习了那个课程，那常常就变成我的小帮手。而且我也会跟他分享心得，利用很多的抓住很多零碎的时间。那教育部不是都说家长应该每天陪小孩子聊天1个小时嘛？那我们就用那么忙，所以就利用什么吃饭啊、洗碗啊、上厕所、洗衣服都可以，反正他们一起来帮忙做家事，然后一边聊一边他也讲我也讲。那想不到他呢，竟然就说以后他也要像爸爸妈妈这样服侍教会，还问我说，如果他不会服侍儿童，我可以跟他一起讨论吗？那我真的越来越相信说，最好的服侍就是榜样，先要重于言教。那我提醒自己要抓紧零碎的时间的同时，孩子看到我忙中有序，他就能够做好时间的主人。而社区里面的弟兄姊妹也是。那所以每我们要去征战，要去打一场战役的时候呢，我们都是大概花1个礼拜的时间就能够搞定所有的活动，然后大家配搭都非常的顺利。感谢主，是主在凯旋的行列中率领我们。感谢主啊！弟兄姊妹看我都没有说话啊，是因为我生气了啊！经过在教会生活那么多年的操练，对不对啊？那目前啊，我在家里已经从火爆浪子转型成功了啊，转型成为开心果了啊！那现在家里只要有我啊，就有欢笑啊！感谢主啊！那今天啊，我想今天的这个见证都是我姊妹讲，实际上是有原因的啊！因为我姊妹与高雄教会的关系密切啊！那我姊妹是高雄师大毕业的啊，那她曾经在高师大姊妹之家接受多年的操练与成全哦，是高雄教会让她从一个娇女变成一个爱主的姊妹啊，因为不是出代价不是主的姊妹啊，所以呢，我必须说啊，谢谢高雄教会弟兄姊妹当年对我姊妹的成全，对哈，今天才能够让基督在我们家稳固的站立啊，那感谢主哈，那投入儿童活力牌的配搭师傅已经有将近7年的时间了啊。那当时会参与儿童活力牌，完全是因为说自己的小孩一个6岁，一个3岁啊，这是儿童牌最合适的参加年龄哦。那么我们夫妻就将教会侍奉的工作重心转移到儿童牌的经营啊。那目前呢，我的2个儿子呢，一个要准备升国2了，一个是小学4年级啊。那这7年儿童牌的工作让我发现啊，这最大受益的就是我们全家啊，是我的2个小孩啊，对啊。那我的大儿子呢，上礼拜在新北市捷运站哦，在竹围捷运站哦，他牵了一辆脚踏车哦，他以为呢只要刷捷运卡就能带脚踏车上捷运哦。那在台北呢，你要带脚踏车上捷运是需要另外再付现金的啊，那他没有带钱啊。那这个站务人员还是让他怎样带着儿子上了捷运了啊。那孩子回家之后就一直希望最近能够再去一次竹围哦。那我们在前天终于再为了小孩再去一次竹围啊，因为他邻里是有感觉的啊，他要把脚踏车上捷运要付的80元要补给站务人员啊。阿妹，感谢主啊！孩子从小在儿童牌的操练啊，
这一颗正直的灵就已经深深烙印在儿童的心中了啊！哎，感谢主啊！那这么多年的儿童